皇上，你要记住，你是大清的皇帝，你放心，你的江山，你的母后，我再都不会跟你争，亦都不会跟你抢。皇上，你明白吗？太后，你又明白吗？我知道你有苦衷，因为那江山皇位名声比我多尔衮重要得多，当皇帝又边个唔想？我都想，但有谁知道我多尔衮梦寐以求仅仅只能做上一刀一样，就是你报无报他。